你们还在后面啊？什么都不要，洋葱也不要。放了几颗洋葱哎。啊，没事。几颗没事啊，一点点。只要青菜啊。19块钱过去吧。好的。辣椒、外边什么都不要吃啊。不要了。我前面那个包里有水，要喝的话，我前面包里有水。那个呀，我车上也有啊，不喝了。你去吗？对，太晚了，喝水。眼睛天天都肿的。嗯，好。他烤完了。这个来放在中间走道。我的口味比较重啊，辣。大一点。咸一点。就是口味比平常重就行了。好，主要是辣。好的。这是牙多少呀？哎，你们白天做外卖不？我不做外卖，上不得外卖。就果粉啊，还有那个方便面饭。现在都不去市境炒了。这里都炒不赢了。我都不到市境了。不去了，这边人4斤好像要更多一点。